女人结婚之前，一定要先看看对方的成长环境和家庭成员情况。有时候，嫁给一个人也等于嫁给这一大家子的人。01和一个人结婚，是否等于嫁给他的家庭？准备结婚的仙仙这里出现了两种不同的情况。恋爱中的仙仙觉得，和他结婚就是创造自己的小家，和他原生的家庭会渐渐脱离，所以嫁给一个人，主要看个人，趣味相投，三观一致，还有爱情做保障，就足以让两个人的生活稳定下去。而仙仙的父母觉得，和他结婚，一定要考虑他的家庭，虽说要创造自己的小家，可原生家庭的亲人在往后余生里总要抬头不见低头见的，不能不考虑。很显然，仙仙想嫁的这个人遭到了父母的反对。仙仙和对象三观一致，有爱情为基础，可在父母眼里，未来亲家的子女多，又都没什么正经出息，仙仙可能一辈子要活在他们的索取里。一辈子的事，仙仙不敢不听父母的忠告，可又不甘心放手自己的爱情，不知该如何选择的仙仙只能无助地感叹自己怎么这么命苦。02有很多声音都在说，嫁给一个人，不是嫁给他吗？更不是嫁给他的家庭，所以考虑眼前人就好，管得太多不是好事。事实上，真的如此吗？也许，和他结婚，只是嫁给了他这个人，不是嫁给婆家，可别忘了，日子是一天天过的，也许并没有嫁给婆家，可生活里毕竟是一家人，婆家毕竟是丈夫的亲爹亲妈，怎么可能做到老死不相往来呢？所以更多时候，婚姻可以说是两个大家庭的结合，那么既然是两个家庭的结合，女人是不是应该考虑一下婆家的其他成员？03同学维维前年结婚，今年离婚，4年的大学爱情，在不到2年的婚姻生活里，被磨平了棱角。维维的恋爱是从大一就开始的，两个人是一个家乡的，在大学相遇，格外互相照顾，时间一长，很自然的在一起了。两个人都是很单纯的人，没什么别的花样心思，所以这段爱情维持得格外稳定。4年的大学恋爱里，他们几乎没吵过什么架，方向一致，目标一致的他们在大学刚毕业就扯证结婚。可结婚之后，维维才发现，公公婆婆经常吵架，有时候还会大打出手，一把年纪的人了，在儿子儿媳面前丝毫不收敛。而维维的老公，对家里的这种气氛很反感，如果在遇上心情不开心时，会甩脸子给维维看，即使维维没做错什么，她老公也一副我的家我是老大的样子。尽管公公经常骂婆婆，婆婆也依然是一个强势的人，维维还有一个大姑姐嫁在了附近，所以家里有什么好吃新奇的东西都有大姑姐的一份。如果大姑姐只是来吃一吃，那也无所谓，可来了就和婆婆一个架势，东瞅瞅西看看的，非得挑几个维维的毛病才罢休。关键婆婆很支持大姑姐的做法，大姑姐看不惯的事都会从维维老公的嘴里传到维维的耳朵，为此小两口经常吵架。04这些鸡毛蒜皮的小事，维维也在极力忍耐，毕竟婚姻不易，要珍惜。可去年维维怀孕了，她和老公为了生孩子准备了一点小存款，为的是生孩子时在医院和坐月子用。刚怀孕没2个月，大姑姐跟婆婆说想要装修一下房子，跟他们借钱，婆婆自己没存款，又想帮忙，于是给公公做思想工作。公公也不想拿钱，于是骂婆婆多事，骂到气大时就新账旧账一起算，把以前的矛盾也拿出来说，差点要出手打人。维维的老公不忍心看母亲受辱，于是决定准备把生孩子的这些存款拿出来给姐姐用，可维维不同意，这钱这么借出去，生孩子的费用咋办？她老公在气头上，不管那些，始终以自己的母亲和姐姐为重。
维维不甘心，和老公吵了起来，老公甚至还让维维把孩子打了，条件好了再生。多次失望的维维也毫不犹豫地把孩子留掉了，当时大概也是在气头上，觉得孩子没了就没了吧，与其这样耗下去，不被老公珍惜，还不如干脆一点，哪怕之后离婚都没了负担。然而，气过之后的维维，失望之余还并没有完全绝望，期待着和老公搬出去住，可每每提搬出去的事，她老公总是说，搬出去住你让村里人怎么看我？让我父母怎么活？而维维的婆婆也是觉得维维的提议太荒唐，终于，维维狠心提离婚。在提离婚的时候，还心存幻想，希望老公会为了挽回自己而心疼自己。可即使到了离婚的局面，她老公也依然以大局为重，根本不会在乎维维的难处，还说，我怎么可能为了你去背叛我的亲人。05维维老公这话也揭露了一个婚姻真相，很多人总是用我和你妈掉进水里，你先救谁试探男人的真心，却忘了他怎么可能为了一个女人放弃生养他前半辈子的母亲。还是那句话，妻子没了可以再找，妈没了就真的没了。所以说，婚姻里的大部分男人还是会以自己的亲人为主，也许每个人对待问题的看法不同，但更多时候大家都会为自己的亲人留一线，毕竟那是打断骨头还连着筋的亲人。所以结婚前一定要慎重考虑他的家人，因为血浓于水的亲人总会有相处的时候，不考虑就是犯傻，不要觉得夫妻关系高于亲情关系。女人结婚前应该要看看她的家境，这里所说的看家境，不是看穷富，而是看她父母的婚姻相处模式，看他们子女的话语权，看她怎样对待她的母亲。父母对待婚姻的态度决定了男人对待婚姻的态度，如果他的父亲尊重母亲，爱护母亲，那么相信那家的孩子也懂得尊重女性，反之就是态度恶劣，容易意气用事。婆家子女的话语权在两个人的婚姻里也多少有点辅助作用，爱听大姑小姑话的婆婆当不了好婆婆，兄妹感情尤深的男人也不太好相处。并不是说有姐妹不好，但姐妹管得多了或是插足的地方多了，男人和婆婆就自然会听取得多，这必然就是矛盾的根源。06男人对待母亲的态度里通常包含了他对女性的态度，而太过于依赖母亲的男人不可取。尊重和依赖是两码事，尊重是对长辈的孝道，可取也应该，而过分依赖可能就是妈宝男、愚孝男的崛起。也许婚姻的完美不是靠这些成就的，但压垮婚姻的稻草有可能是这些日积月累的。所以婚姻不是儿戏，结婚也不是为了离婚，谁都想用一个梦幻的婚礼去和爱人厮守到白头，既然是一辈子的事情，那么慎重点总是没错的。